超范博孙俪二字引关注。网友：七夕到了啦。8月29日，邓超微博发文，只有两个字：孙俪。别看只有这么短短两个字，却瞬间引起了网友热议。孙俪的高仿号回复“邓超”二字，更是被顶上了热评第一。网友留言讨论超哥这条微博的含义，像秀恩爱，七夕过了怎么还有狗粮？更有网友逗趣调侃：“娘娘，外面邓公公找您呢。”七夕到了啦！分享、赞、相关阅读，古天乐崩溃演出《杀破狼》贪狼。为一场戏哭一整天，新片《杀破狼》贪狼在香港上映不到两天，票房快速突破港币200万。男主角古天乐不禁打得起劲，演起青春期女儿遭绑架的爸爸，情感戏也是他近年少见令观众印象深刻的演出。片中他为了寻找在泰国失踪的女儿，英勇对抗黑市活体器官贩卖组织，更在媒体面前跪求各界协许女儿，更有一场见到女儿大崩溃的演出。饰演古天乐女儿的年轻女星陈汉娜说，她已经第五次看《杀破狼》贪狼，每次见到古天乐抓狂地跟我说对不起，我就忍不住哭了。古天乐自己也说，向女儿崩溃道歉这场戏特别难演，导演要用脸部反应去表达整场戏，那个地方很小，我的女儿躺在床上，我要用尽的镜头去拍，整个身体语言也没办法表达出来。他说这场戏拍了一整天，他就哭了一整天，上半天我们拍完，中午休息后我们说不如改个方式再拍一次。那天花的力气非常的大，如一转七七发糖。霍建华周迅剧照甜翻网友金。28日是七夕情人节，电视剧《如懿传》也选在今日大发地后堂，而且配合早晚时辰跟诗句发出一系列霍建华与周迅剧照，气氛超粉红，又不失文艺感，显得相当应景。第一张是七夕，晨起提书必发晚欢喜。照片中周迅饰演的如懿正在帮霍建华饰演的红丽梳理辫子，霍建华闭目养神，周迅嘴角含笑，甜蜜尽在不言中，非常有意境。第二章则是七夕入幕，执手握笔浓情墨，红丽从背后握着如懿的手，写下的正是太后赐的原名清英的一字。执子之手，写子之名，化不开的笔墨与浓情，两颗心也默默相依。最后一张花絮照看起来是中年时期的帝后，两人裹着厚重的外套，手里都拿着点心，有点俏皮，象征给大家发糖。看到这么有质感的闪光弹剧照，网友纷纷表示清英和红丽太甜蜜了，这狗粮我吃。背口执手，写字酥到爆啊。霍建华有胡子还是好帅，求帮皇上梳头。古天乐崩溃演出《杀破狼》贪狼，为一场戏哭一整天。新片《杀破狼》贪狼在香港上映不到两天，票房快速突破港币200万。男主角古天乐不禁打得起劲，演起青春期女儿遭绑架的爸爸，情感戏也是他近年少见令观众印象深刻的演出。片中他为了寻找在泰国失踪的女儿，英勇对抗黑市活体器官贩卖组织，更在媒体面前跪求各界协许女儿，更有一场见到女儿大崩溃的演出。饰演古天乐女儿的年轻女星陈汉娜说，她已经第五次看《杀破狼》贪狼，每次见到古天乐抓狂地跟我说对不起，我就忍不住哭了。古天乐自己也说，
向女儿崩溃道歉，这场戏特别难演，导演要用脸部反应去表达整场戏，那个地方很小，我的女儿躺在床上，我要用近的镜头去拍，整个身体语言也没办法表达出来。他说这场戏拍了一整天，他就哭了一整天。上半天我们拍完，中午休息后我们说不如改个方式再拍一次。那天花的力气非常的大。